1990年开始跳，我那时候来国三，整个五天就只会这一招，剪刀脚。从这一招开始会跳舞。我的看到 solo 是件很过瘾的事。对，这是真的，因为真的跳舞界的风。阿伦其实算是我的前辈，他真的是已经算街舞里面的发起人了。当然还有更资深的啦，可是现在更资深的都已经不再跳舞了。当然算比较老的，15年以上的大概就是他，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人这样子，硕果仅存的。有时候街舞会让我疑惑，我周遭的朋友给我的看法是觉得阿伦怎么老还跳，自己有点年纪了。自己要这样跳还能持续多久 ？Alan, my man, I like you because you put all your heart, and it's the most important. Alan, you have to come, man, you have to come. 人生历程都有一个阶段，所以这一场对我来讲，就是它就像那个奥运一样。你一个运动员，他你参加过一次奥运，跟没有参加过奥运的选手就会有差别。壮志未酬，来 PK 一下，不然会好像遗憾什么。Chopin Aru from Taiwan。34岁了，还是跳吧，尬到我一样。